大家好，我是 iTop 的 Edmond。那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我们的咖啡研磨机，从家用到发烧友，到我们的精品店，到最后我们的商用系列。等一下听我们的工程师来做拆解。我们这一款产品说起，它的名字叫 J64，然后呢，它的主打的颜色是白色、银色跟黑色。那么我们这里展示的是2台黑色跟银色，它呢都是阳极氧化的机身。白色呢是喷塑的工艺，然后呢我们的标配呢都是这种阳极氧化的食品级的杯子，它底下带着一个磁铁，可以直接归位的，能感受出来。那么这台机器呢，它是配着250瓦的直流变频电机，它可以从600转速调到1800转速。那么从侧面看的话，它一共有13个档位，每一个档位呢差100个转速。这样的一个配比呢，能够完全的覆盖从我们的手冲咖啡做到意式咖啡，并且配了我们180个刻度，所以它在转速上面跟它的刻度上面来说是相当的完善的。比如说我们要做手冲咖啡的话，那我会建议客户可能从大一点的刻度，在140左右的刻度，配上我们的小转速2到3之间去做，所以它的在这样子的一个范围内，就是说能做到更低的一个细粉率，因为我们做手冲是需要低一点的细粉率去实现一个比较干净的风味。那如果做意式的话，我会推荐客户在1600到1800转，然后在合适的30到40左右的刻度去做。当然了，这中间会有一个差距，是为什么引起的呢？就是说，如果它是一个浅烘的，它有可能在意式会做到25到30之间。那如果它是一个中烘焙到深烘焙，它会逐渐需要一个更高一点的刻度，有可能会到达40到50之间。它有一个比较大的优势，就是它的等离子是外置的，外置在我们这个出粉口的侧面，所以当它的粉直接从这下面落下来的时候，它到达杯子里面的时候，它会对整一个落粉的环境有一个去静电的效果。你看，它从侧面看，落粉下来的时候，它这个静电其实的话，能够完全覆盖到整一个杯口内的。然后呢，我们这一款机器，因为它的一个落粉是垂直落粉，并且里面的一个电机跟一个刀盘组都是横置的状态，所以它的落粉是非常舒服的，因为它很直接。所以一般情况下，这台机器是能够完全实现零残粉。OK， 然后接下来的话，我再介绍一下这台机器，它其实是有9个选项。你看，第一个选项在这里是一个圆的胡桃木的配置，那么它可以配上上面的一个方形盖子，还可以配上圆形盖子，那么配上方形的这个胡桃木盖子，配上圆形的胡桃木盖子。当然了，如果你喜欢比较金属质感的，你也可以在这里配上一个金属的，那它是一个磁吸的状态，也是比较好装上去的。然后上面你就可以配金属的这个盖子，所以在这个3个颜色下面，你可以选择到9种不同的选择。因为我们这里在一开始设计的时候，我们选择了比较大胆的一个金色的环形，但是有一些客户他比较喜欢内敛一点的配色，所以这里你也可以自己根据客户的需求把它换成黑色，做到整体的全部都是阳极氧化的质感黑色。然后呢，我们这台机器是比较容易拆卸的，基本上女生可以单手下来。这个是我们的一个轴承，拿下来之后再把它进行拔出来，这样就是我们的一整个刀组。它是64的平刀组，
你可以看到，其实我们已经用了很久了，一直在办公室进行使用，但是它上面的残粉并没有很多。你看这里也都是还可以的状态。所以一般情况下，如果我们要进行清洁的话，就是把这些组件都拿下来之后清扫。我们应该顺着它的这个牙齿的纹理去扫，这里可能也会残留一点。如果家里有配着吸尘器的话，这个时候直接用吸尘器进行清扫就更方便了。好，这样的话我们就简单的把这台磨豆机进行清洁了。这一款机器呢，它配的是64度玫瑰金的一款平刀，它的一个刀的这个形状是仿的 SSP MP 的刀盘，就是综合刀盘 MP。我们为什么搭载的这款刀盘呢？因为它的一个齿形是跟韩国 SSP 的 MP 综合刀是一样的。因为综合刀呢，跟我们的这个设计理念是比较对得上的。因为我们最开始用的是600到1800的一个转速电机。如果说，有些客户他觉得我只需要喝意式，那么他可能会选择意式刀盘，但是在这种情况下，如果它在低转速上面来说的话，它的细粉率可能会偏高。那在 MP 的这款综合刀来说呢，它在低转速的时候能够实现比较低的一个细粉率，能够达到一个比较干净的口感。然后呢，如果在意式的形态下，这款刀盘它又能相对来说的实现比较高的一个就是说细粉率，所以它在一个意式的口感上来说能够达成比较丰富的那种感觉。好，接下来我来把它装回去看一下。好，现在我们把它进行安装回去。那么刚刚拆下来清洁之后呢，这里面有一个这样的销子。这个销子待会要装到这个口子里面去。好，我们先把它装上去。这里面有这样一个销子，要装到这个部位，顶进去 ，OK。然后这个轴承装回去。这里面要注意一点的是，当我们把这台机器重新恢复安装的时候，有一个轴承也要同时放到这个机器上面去。这个轴承上方是有一个白色的小点，它应该朝外，代表的它是正确的位置。放上去之后，朝哪一个方向无所谓，但是它必须朝外，然后再把这个拧上。拧到顶之后，领点朝上，这就是最合适的位置。现在来介绍一下这台机器，它配的一个电机，它配的是一个长轴的直流无刷电机，是一款非常安静的一个电机，也是很稳定的。好，我们现在来讲一下我们配的一个配件。我们配的是125毫米的一个3毫米厚度的一个杯子，然后在这里我们有一个弹夹出粉口。当它磨完粉之后，这里弹几次，它这个出粉口上的粉就会被弹落，我们就能实现零残粉。那么这一个弹粉夹上有4个磁吸口，能够很好的跟这个出粉口进行配合。然后在这个弹粉夹之后呢，它这里有一个等离子刷。这个等离子碳刷用来除静电，然后这个地方放着呢，能够有效的避免它跟我们这个杯子的金属件之间的接触，但是呢，又能有效的覆盖整一个杯圈内部的一个落粉。
好，现在18克的豆子，正好18克的豆子，我们来试一下做手冲。手冲的话，我们把它调到160，因为它是款深烘豆子。手冲的转速调到2到3之间，做到3。你可以看到它这边桌面上都是很干净的，没有粉掉出来，说明它的等离子除静电是起效果的。在这么粗的情况下，它基本上你看弹粉都没有什么。在这个底部，如果有很多细粉的话，底部会很多细粉。但是你看我拨开之后，你都能看不到很多细粉了，都是以块状的，比较均匀的。好，接下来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个 NB 系列的机器。NB 系列的一个特别之处，NB 系列里面有2个产品，一个是 NB 系列的主产品，还有一个是 NB 系列的 Air 产品。那我手上这款是带转速版本的 NB 系列的主产品。它们都有2个专利，其中一个是快拆专利，因为你知道。我们的磨豆机在使用过程中，有很多客户会碰到清洁方面的问题。那这款机器我们在清洁上面做了一个比较方便的专利。我们来看一下，可以看到这里面是有一个按钮，这个按钮按下去，转动刻度盘下方，你会发现整一个刻度盘上组件都会离开机身，然后我们再依次拿掉它的轴承，拿掉它的上刀架组，你会看到整一个研磨枪都展示在你的面前。那么我们就可以开始进行清洁。我们在使用过程中，其实有很多客户都会担心咖啡残粉对机器对后面的一个咖啡萃取上口感会有影响，所以咖啡磨豆机的一个清洁是否便利，是在使用过程中是占很大的一个影响。好，开机之后就能实现把这些残粉从这个口子甩出来。你会看到这里面有一个0刻度，它应该对准粉管正中间，然后再往右侧，明显感觉到一整个组件掉落下去，因为它掉落到我们的一个槽里面。按到底，右转，锁上这一个组件，机器就恢复了。拿掉，按住，打开，清理，清理。这里面有个0点，要把它位于粉管，先找到粉管正中间，然后再转过去之后，你会觉得这个组件下落，然后再转过来就可以了，恢复了。接下来我来介绍一下我们这款机器涉及到的另一个专利。我们的机器在使用过程中之所以能实现零残粉、无静电，那是因为我们在这个口子上还做了一个工作，这里有一个等离子束，它是能够很好的除静电的，并且它是一个切断式的等离子束。
这两边是跟我们的主机有进行连接的。当它粉管接上的时候，这个等离子束就是通电的状态，并且如果我们使用手柄到这边的时候，我们是无法碰到这个等离子的，也就是说没有触电的危险。也许这个等离子束它的电压不是很高，但是如果客户他是经过一些心脏之类的搭桥手术的话，其实在这里还是要尽量避免接触。那么这一个切断式的等离子专利是很好的避免了这个情况，因为如果客户在清洁的时候，他至少得把这个东西拿下来。拿下来的时候呢，我们用配备的这个气球吹进行吹扫，或者说用一个小型的刷子进行清洁，都是不会有触碰和触电的危险。好，接下来我们来介绍一下我们这款商用机，它搭载的是450瓦的电机，1400转的转速，然后呢是有2款刀盘可以选择，一款是74的圆钢刀，另一款呢是74的镀钛层刀盘。那么它俩之间的区别呢，其实它的内部也是这个钢刀，只不过外面镀了这层镀钛层之后，它的整体的一个表现上来说会更硬一点，所以它的使用寿命也会更长一些，当然价格上也会更贵一些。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界面。因为这台机器它是比较节能的，所以在1-2分钟之后，我没有操作它呢，它的屏幕会比较显示暗下来。触碰一下屏幕，它会重新亮起来。然后呢，这里面是比较简单的，中间是一个它的时间，这个时间可以设置，这里是1杯，这里是2杯。上面的默认时间都是可以进行调整的，调整的方法，手按住中间的时间可以增加、减少、确认。然后呢，可以按这个开始键进行研磨。好，我们在研磨的时候呢，有2个模式，一个是直接时间浮粉按键，另外一个呢就是1杯式、2杯式，调整好时间之后再研磨。那我现在选择1杯式2秒。在这个地方也有一个手动补粉按钮，当你觉得粉量还不够的时候，你的手柄往前顶一下，再拖出来。好，这里有个页面设置的状态，这里你可以用来调节你的屏幕的亮跟暗。然后呢，我们还有一个设置里面你可以选择语言。我们来看一下，这里有一个杯数，杯数这边其实关联到的是另外一个功能，就是我们这里有一个管理者模式。管理者模式里面呢，如果说防止店员自己更换这个每天使用的杯数，那么它就可以这边进行清零。比如说今天我把它清零掉，明天我要看一下到底使用了多少杯，那这里的一个默认密码是1234556，清洁掉。所以到第2天你又可以重新去测试去计算。然后呢，这里有一个时间的设置，因为当你拿到机器的时候，有可能我们这个时间是不准确的，不是按照当日的时间来的。这里你可以自己进行调整，调整之后点 OK 就行。然后这里面有一个 Running Set， 你可以使用你手动模式，也可以使用自动模式。自动模式的话，就像刚刚我说的，屏幕上面它可以用通过时间的调整这些来的。如果你要用这个 Manual 模式的话，你就完全用手去控制了，用手动去定。还有一个 Language 的这个可以选择，你如果是国内使用，那就用中文；国外使用就用英语，是比较简单的。
然后这里是一个出厂的设置，出厂的设置到时候就是会把所有的数据全部都清零掉，比较适合就是说，里面还有一个电机的使用寿命时间上面也是可以清洁掉的。这种情况，比如说磨豆机要进行2次售卖的时候，就可能用得到这个功能。1杯式、2杯式，它的默认设置时间是这样子的，其他就没什么问题了。好，刚才我说到一个管理者设置密码的一个情况啊，就是说当他想要清洁掉这个磨豆机的参数的时候，它可以在这里把它全部都清零掉。但是有的时候管理者，不小心把密码透露给了其他人，我想重新设置密码，可以在这里进行一个更改密码。老的密码是多少？但是记住，你在这里写入新的密码，不要忘记，不然就是要重新刷程序了。我们来说一下这台机器有可能会碰到的一个情况，就是如果它在使用很长一段时间之后，这台机器可能会提醒你需要更换刀盘，会有这样一个提示键出现，但是实际它的使用上可能是不需要更换刀盘的。那我们可以进行这样的操作，在这里管理者模式里面进去，密码进入，然后呢，我们在这里的一个剩余杯数里面把它设置成9999，这样就可以了。好，我们来试一下。好，我们再试一下2杯式。倒个粉看看。OK， 我们的豆仓配的是1.0公斤的食品级豆仓，可以选择透明的，也可以选择棕色的。现在我们来说一下其他的一些款式。这2个机器呢，其实是我们这款机器的兄弟款。那这一款在它的一个设置上来说是更靠近这款机器的。它在侧面是有一个转速盘，也是600到1600转的。然后刀盘也是64平刀 SSP 镀玫瑰金的一个刀盘。然后呢，它的电机跟它一样，也是250瓦的直流无刷电机，但是不一样的是，它是一个短轴的，这个问题不是很大。那么我们这台机器呢，就是说在配置上来说，跟它不一样的是，我们更多的选择了这个钉钉杯，还有这个支架，让客户能感受到不同的需求。然后接下来要聊一下这一款机器呢，跟它的区别是它没有转速的，因为它是一个直流有刷电机。但是它最大的优势是什么呢？它能够实现更高的性价比，也就是说它的价格会更优。但是如果说客户想要做更全面的一个咖啡，比如说想要在意式到手冲中间摩卡呀，这些都过渡的话，我会更建议这台，因为它是不可以调节刻度，不可以调节转速的。如果说它用单一的，就说我们的配着的一个转速1400转的话，有可能如果你在使用手冲咖啡的时候，它的细粉率可能会偏高一点点。但是如果客户是一个入门级的选手，他对这个细粉率上面不会纠结很多，那这一款也是不错的选择，因为毕竟它的价格是很能打的，它俩之间差不多差了$100左右。
然后我们再聊一下这2款机器。这2款机器它的诞生呢，会比我们这个 NB 系列要早几年，差不多2年左右。但是这2款机器它的优势是它的价格比这一款机器要更优，但是它们俩的电机跟它们俩的这个刀盘都是跟这款机器是一样的，并且如果说你是要做东南亚的一些，就是说小咖啡吧的一个市场，这2款机器是比较不错的选择。一，它的价格更优；二，它配有了这样子一个小漏斗。因为如果你是对家用的用户来说，我们不会在家里用一个这样的小漏斗，因为我们是差不多一天可能1把或者2把放在小漏斗里面呢，它会让豆子受潮。而如果你是那种小小的咖啡吧，那么它是适合的，并且呢，它们都可以，就是说，这里都有一个转速功能。有转速功能呢，都是因为它们配的是一个直流无刷电机，所以也是能够实现全领域的咖啡。那接下来我来总体的概括一下，在这5个机器里面，这款如果说客户的预算最高，他想要实现最好的出粉跟萃取，我会建议这款机器，因为它能实现最低的一个零残粉，差不多是0.1之内。另外呢，它的一个出粉、垂直出粉的效果以及除静电的效果也是最优的。那如果客户没有对零残粉或者说它的一个转速要求更高的话，这款机器是求其次的。然后如果说客户是需要实现那种小轻商用的，那么我会更建议这2款机器，因为我们会配这样一个透明的小漏斗，对于小小的店铺来说它是足够实用的，并且它还有配着跟我们这2台机器一样的刀盘，它是仿 SSP 镀钛综合刀盘，能够实现全领域的一个咖啡。它俩的电机跟这款的电机也是一样的，都是250瓦的直流无刷电机，非常的安静并且稳定。如果说客户他是作为一个入门选手，他的预算比较低，但是呢对64刀盘又比较追求的，这一款机器是不错的选择。因为它虽然说没有变速，但是它配上64的这个综合刀跟这个250瓦的直流有刷电机，也是表现非常不错的。另外这2款机器呢，它是配了这3个选项，以及这个支架，这个都是可以根据客户自己的选择来做调整的。然后这2款机器呢，是对于比较传统型的客户，他就习惯性用比较直接的这个支架来接粉的，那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好，接下来我来介绍一下我们的刀盘。我们所有的机器其实标准都是这一副仿 SSP MP 综合刀，它是一个玫瑰金的镀层。那么如果说客户他对意式刀盘比较有追求，就是说我不需要用手冲刀，我不需要做手冲咖啡，我自己有手冲系列的一个机器，我用这些机器我只需要实现意式咖啡，那我会推荐这样子2款机器刀盘。这一款是 HU 的国产弧刀，它是一款意式刀。那这一款是意大利的 Itamio 的意式刀。如果说客户对进口刀盘比较执着，那这一款镀钛的意式刀盘也是不错的选择。它俩的区别是，这一款是进口的，这一款是国产的。
但是国产的话，它在细粉的控制上来说会更好一些，它的做工上会更好一些。但是意式呢，它的一些做工上有的时候会有一点点的崩口，因为进来的意式刀它其实都是这样子的，它的就是说处理上会更硬。所以这都是无法避免的，但是这2个刀盘都是意式里面不错的选择，就看客户怎么样来就是说决定。好，我们来介绍一下这款新品，它搭载的是48锥模7星的一款刀，里面是150瓦的一个电机，直流有刷电机。这款机器呢，它的一个机身上面是一体成型的，所以在装配来说呢，它比普通的有很多配件的机器来说会更简单一点，所以它的一个配件配合度上面来说会更稳定。到时候在研磨的时候呢，出粉也会更稳定，问题会更少。然后呢，这款机器它主打，你可以根据它的一个机型来说啊，主打的就是纯家用，尤其是对于比较就是女生来说的话，会更友好一点，因为它很轻便，跟我们其他几台机器来说，它就有3点几公斤来说是很轻便的。然后呢，这款机器它的机身都是金属件，它不是塑料件，质感也是满满的。然后它的一个刀头承载着我们这样的一个电机出来的一个粉质是相当不错的，它能实现非常细的粉，也能实现很稳定的手冲的粉。我们呢目前的基础色是白色、银色、黑色。但是呢，也不排除一些马卡龙色，因为这一款的机器它面对着可能是更年轻一点的群体，它也可能是更多的是一些新进入咖啡的这个区域的一些消费者，所以对颜色的选择上来说可能会更大胆。那么我们因为考虑到它是一款新的机型，所以在最终的一些马卡龙的配色上来说呢，还没有最后的决定。这样是细，那样是粗。然后你看这个出粉口是现在很流行的一个透明的出粉口，能让客户观察到它这个出粉的状态。以前的话，我们都是用的是金属的，然后这里面其实它是有一个活动的区域，活动的时候就是为了让客户，比如说有一些可能存在残粉的情况，稍微动一下它会下来。然后在这个最里面，它是有一个等离子键，也是用来除静电。这就是为什么你看这个粉都是比较聚拢的，它其实并没有在桌面上出现，因为我们这里面其实是安装了等离子的。然后这个上面这个盘也是一个金属质感的盘面。磨得太细了，太细了，没关系吗？